有，咱俩可都是在妈妈肚子里待过的，要统一战线，听话，把新年红包给姐姐，姐姐替你保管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信你个鬼！当你对象不回你消息时，过了半小时，过了一小时，过了两小时。曾经他也是个王者，直到有了女儿后。一月光最主要你才想起大哥好朱砂痣球。哎呦我的妈，是否能知道窗前的命运。我爸爸妈妈又吵架了，我是一爸拆了，他们出门没有扎几盖。哎呦我的妈，你别笑。你们的粗话在我记好了，不管是妈妈还是玉帝，以后都得听我的，我是老爸。快来号大懂吗？这么说呢，他是你奶奶。我妈还是你姑奶奶。哎呦我的妈！当宝宝在抖音刷到自己的视频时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你哥哥本来想剪一个好看的发型迷死你们，结果我剪完之后，我就直接买了一顶假发。我太难了。哎呦我的妈！
妈妈妈妈妈妈妈来喽，向姐姐承诺长大好好学习，帮姐姐写作业，过年红包都交给姐姐。可不是亲眼所见，我妈妈不敢相信呢。你偷我什么都可以，但麻烦你不要偷偷喜欢我。嗯。哇哦！哎呦我的妈！那是没有啦。从前在我家的门前有一条小河，小河流流流的河。吃了每一颗东西都会天塌地陷，紫金锤子电和仙人火箭走天神子金杜伯伯哎默默阿娇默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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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